看好了啊，前面那辆货车要倒车掉头了，因为那个承重梁太重了，吊机吊不上来。然后这根承重梁在那个货车上比较已经倾斜了，我看那个倒车很危险啊，倒车很危险，咱们静观其变吧。看着心惊胆战，我的妈！不过这种车要是翻掉，或者说梁翻掉，对驾驶员生命来说应该不会成多大问题。但是呢，你看看那个轮胎都打滑了，后面那条轮胎打滑了，我的妈，这么清晰，我的乖，他都不怕。不要砸到我，我的妈，我让开一点，我一估啊，这我估计这个，我的妈，我还是把手机调过来一点吧，这样看着明显。你让他倒，我在地上再靠，我还要我也掉头，你让他。就一点点了，就一点点了。我说车头过去就一点点了。最好我的意思是最好让他然后倒，然后我也好掉头，你先让他动一下。你让他动一下，我靠边。他往后倒。我也掉头，我这个承重量也在左面，我也不好倒。你让他倒一下。翻掉。
他终于到完了。司机很危险啊，真的很危险。这种操作其实就是已经算是违章操作了。这么倾斜的，对吧？这么倾斜的横梁就这么倒车，然后对吧？车头跟车厢折成90度。如果说方向不对的话，一推就倒下了。哎，司机怎么说呢？司机反正两头都遭罪吧？怎么说？那这个工地上面的那个横梁全部用卡车司机来运输。昨天晚上卸货的时候，昨天晚上脏货的时候，工人说车子都叫不到，因为运价太低了嘛，没人去抢单，运价太低了。现在天气很炎热，很遭罪。这个女的坐在三轮车里面，应该是他们是小夫妻两个吧。脸晒得通红通红的。好了，就这样了，拜拜。